Kampung cha cha pom pom cha.是个相当内向的孩子，平时在家里玩具模型啊是他最好的伙伴，他很少有玩乐的时间，每一天他都必须跟着时间表来完成爸妈交代的事情，所以啊在他的脸上很难看得到天真的笑容。这样的他在爸妈心中会是个怎样的孩子呢？他是一个蛮活泼蛮开朗蛮有忍耐性的小孩子，他毕竟有时候什么东西他会把家放在第一个位置，他在考虑家然后再考虑他本身，所以在无形中我们觉得他是很成熟的一个小孩子。慧明是一位比较有主见随和的人，当他决定某样事情或者选择某样事情的时候他会很坚持，如果没有办法达到他也接受，但是他会闷闷不乐，会藏在心里，他又不把东西讲出来，他又收在心里面，所以就一直 overthink 这样子就可能会造成无形中的那种压力，他没有秀出来的东西。他身上缺少了童年，他在家的成年是一个小男生，也是我们无形中我们要告诉他你要把这个家支撑起来，在无形中他也逼他自己，我应该快点长大，应该把这个家支撑起来。你为什么会觉得他没有自己的目标？他有，只是可能会被父母亲讲的东西影响到，就说 OK， 我父母亲我要做到父母亲达到的要求，他就把他自己的可能会放在一边。你这出门啊自己要小心，小心骑啊，不要玩骑太多啊，像你刚刚说冷水的时候小心啊。好，拜拜。那你知道你这次下乡的朋友是谁吗？我不知道，只知道他的名字跟我后面一个一样。你有没有期待说可以看到什么或者学到什么东西？希望可以，希望把我童真找回来。你一直在讲你要找到童真这件事情，是你爸爸灌输你的还是你自己也这样子认为？我自己相信一点点啊，半疑半信这样子。这样我问你，所谓的童真是什么？这个我不懂。今天小关我带大家来到了全马海上养殖业第一名的高渊港口，这个港口位于槟城威南，这里的村民几乎都是以养殖业为生的，食物啊更是以海鲜为名。每天早上港口都会有新鲜的海鲜拍卖，叫卖的声音啊更是让港口每天都充满朝气，是一个非常有活力的小港口哦。嗨 ，Hello， 我叫刘卫明，我叫子明，欢迎你来到高渊港口。今天的乡下小主人吴子明，个性好玩活泼外向，他平常最爱打篮球，是学校篮球校队的一份子。在小小村庄长大的他最爱骑着脚踏车到处去游玩，超级好动的他总是让妈妈很担心，在这三天里不知道吴子明有没有办法安静下来好好的招待卢卫明的到来呢？谢谢。自己呢？你觉得他是一个这样的人？他很好玩，也很调皮，但我觉得他有一点懒散。第一次看到他，觉得他很斯文、很安静，感觉上他好像比我乖。有没有做自己的时间表？没。你觉得吴子明的生活很自由自在吗？自由，很自由自在，没有人管着。就你每天的生活，你是讲过的。读书回来，冲凉。
吃饭，然后看电视，然后玩电脑，然后打篮球，然后吃饭，哎，不是做功课，然后冲凉吃饭，然后看电视玩电脑睡觉。你会不会想要像吴子明这样子，就是自由自在过生活？有时想过，但是这样子会比较浪费时间。我觉得他比较乖巧啦，很文静，不会讲乱动啊什么啊，应该是比较会听话，什么事情都会懂得自己做了。爸爸在巴士马拉姆有买一些什么东西给你吗？买裤子。感觉怎样？很幸福咯，要快快去选一件自己喜欢的。还有买 ice cream 跟鸡排跟台湾香肠那些。虾头，虾头里面有两个眼睛吗？那眼睛的黑点会造成虾饼会有黑点。倒在这边下去，拿前面一点，这样子。我今天做了饺虾肉、拌虾饼，还有拌虾头。这样哪一个过程你印象最深刻？绞虾肉。为什么？因为我觉得绞出来好像那肉一团一团的，有点恶心那样子。我看到你哈、刚来到这边的时候啦，你拔虾头的时候脸黑黑的哦。之前是脸黑，然后过了就亮起来了，然后慢慢就开心了。经过了一天，看来魏明越来越能够融入这里的乡村生活了。接下来一连串的游戏时间，能否让他放开心笑开来呢？传统游戏里面啊，你最喜欢哪一个传统游戏？放风筝哦。为什么呢？因为放风筝会放越高，就好像小鸟飞越高那样子。是不是比较自由？就是可以自由自在，很轻松飞翔。小关我很开心，
因为魏明终于在一次又一次的玩乐中找到了乐趣，看着风筝在天空自由地飞翔，更是让他发自内心的羡慕着。也许在魏明的心中，他是渴望自由的，却因为压迫的生活，让原本的渴望深深地埋藏在心里。晚餐我很开心，因为全家人都可以吃我煮的菜。这样你平常跟家人都是会这样子一起全部人坐下来吃饭吗？有时有啊，但是有时就爸爸就不空就要出去啊，就找吃先咯。我比较喜欢全家人一起吃饭的感觉，很幸福这样子一起吃饭。好 OK 哦。OK 啦。不会累啊。不会累啊。要说个有礼貌啊。啊。要谁惹麻烦啊？啊。跟那些哥哥姐姐们和他们讲讲啊。OK。啊，自己小心啊。啊。你不能是跟我讲吗？应该是没有了。应该是没有啦。OK， 拜拜。拜拜。可是为什么跟他妈妈一点什么东西要跟他讲，然后你就讲的？我不能讲我。你平时在家里没有东西跟他分享的吗？很少。第一次我讲说，还讲啰嗦到死，别吵了。天还没亮，怎么魏明和子明就起了个大早呢？哦，原来是要去吴爸爸的养鱼场。和吴妈妈买过了早餐后，他们就准备启程前往吴爸爸的海上养鱼场喽。海上的好风景好像让魏明的心情开心了起来，希望接下来到了吴爸爸的养鱼场，魏明能够真正的乐在其中，和子明尽情的玩乐。一起里面做了什么事情让你最开心？钓鱼哦。为什么？因为我钓了很多只。你钓到几只？三只。因为很兴奋的来到这里，看到鱼很多鱼。
我组织城市为了答谢吴爸爸吴妈妈这几天的照顾。谢谢。觉得他很聪明，很乖哦，会自己煮菜什么。比我还乖很多就对了。第一次吃到儿子煮的饭哦。对。然后现在吃下去的感觉是怎样？开心了，很好啊，很乖巧，又聪明。威明来到乡下已经好几天了，不知道他是否开始想家了呢？这时候看到爸妈，他又会有什么反应？妈妈知道平时没有耐心的听你说话，对你很愧疚。以后妈妈会花多点时间听你说话，分享你的过程。妈妈也知道给你压力很大，即使失败了，没关系，妈妈会原谅你的，妈妈不会责怪你的。威明，爸爸平时做工啊，比较没有时间陪伴你，啊，爸爸希望你能够遇到啊什么问题，尽量跟爸爸啊说出你的心里话。虽然平时爸爸的要求啊对你会比较高了一些，但是也是为你好。爸爸希望你去外面多认识一点朋友，学多一些尝试的东西和知识。虽然平时妈妈整天唠叨你，叫你做这个，叫你做那个，或者是不允许你做这个，不允许你做那个，希望你能够体谅妈妈的苦心，妈妈会尽量减少唠叨你，减少给你压力。不管怎么样，失败也成功，你都是我们的孩子。除此之外，这次你在郊游区尽量的放松，尽情的去玩，找回你的童真。你觉得他的身上会有很多压力吗？我觉得他比其他小朋友比较懂事。你看他的积极行动和比其他小朋友不一样。第一天看到他的时候，觉得他没有这样开心。第一天的时候看他是比较静啊，玩得不能放开了。然后到今天早上去我的游泳，下去游泳的时候有水。看到他的时候是真正的全部释放出来了，他的那灿烂的笑容了。我看觉得有的父母给他们的孩子很累，多说回来又补戏，补完这个又补那个，整天补戏，星期日也要补戏，我觉得这是不大好了。真的这样的孩子没有童真了吗？OK， 我们讲一下，就是你刚刚为什么看了 DVD 之后啊，你就哭了？我被感动到，因为我从来没有听过爸妈这样讲。你觉得你自己跟像啊子明啊这种同年龄的人啊有什么差别？他们有了自由的玩乐，我只有在家里读书。第一次时候我看到他，觉得他很静，然后现在他变得很活泼。第一天我来到这里就好像很害怕这样。第二天啊，就笑很多次。然后慢慢第三天就生活到好像自己家里这样子。然后到第三天笑更多次了。就你觉得他笑得最灿烂的那一次是在什么地方？游泳，他弄我的时候。我比较喜欢这个
婆婆的威名，因为她能跟我玩在一起，而且她比较跟我合得来。我觉得这三天过得比其他日子更快乐。我希望能让爸爸妈妈给我更多的空间，不用什么东西都跟着时间表做。父母对孩子寄予厚望固然没错，但过度的期望却往往对孩子造成巨大的压力。孩子的成长是需要空间和自由的，父母则是孩子一辈子的启蒙导师。给予孩子空间，孩子才能自由地发挥所长；给予孩子自由，孩子才能真正地快乐成长。